大家好，我们是 Boy Story， 祝大家国庆节快乐！大家好，我是沈振軒。首先啊，在这里国庆快乐先啦，咁多位。男人不可跌下，可背起任何代价。男人不讲废话，不够打亦能挨打。吸重亦还是有一点痛吧，全凭你我未会倒下。